感谢我们，所有的这些前人辈们哈，开道的辛苦，也感谢各位前贤特别拨空啊，那我们有个共同学习的机会，那我们今天是来到，如果有课本的可以打开来哈，63页，那个老姑奶奶就是陆中节归天，啊，就是归空回天了。师尊由济南返回济宁主持道务，好，这一段，好，我们请韩荣来读一下。八卦炉会的地点选在师母的家乡山东单县的西关村大佛堂，在当时可能是一件难以理解的事。由于16代、17代祖办道的地点先是在钦州，后来到济宁市办道，按理说不是在钦州的总坛，就是在济宁市的观音总堂开班，结果老母有令，选在师母家乡的总坛开班，莫非真是有上天的用意在？至于在西关村开八卦炉会仪式，主要是根据潘华林道长及齐明州前人留下来的口述记载。好的，我们谈一下这个开班地点开班地点选在师母的家乡山东单县西关村，但这个是很特别的，因为这个是在山东的郊外是一个农村农村蛮乡下的地方那西关村有一个大佛堂。是师母的总堂，因为师母呢，自从民国4年老祖师度了师母之后啊，师母呢，经过10年到民国14年，已经有2000个弟子，将近2000个弟子，所以有这么多的弟子跟着他修，当然有一个比较大的佛堂总堂，在西关村，这个是合理的那另外呢，为什么选在这里我们知道接下来要发生的就是师尊跟师母同领天命嘛。那师尊呢是经过莲花院印证考三圣，把其他七个大弟子都考出去，那剩下师尊唯一，然后跟着老姑奶奶修。修办成为身边的唯一操办那在这个情况下来到山东单县，应该是上天的指示，不然呢，不可能从济宁大老远的经过80里我们上次有讲过嘛这当中的距离有80里来到济宁，没有，就是说从济宁来到山东单县那一定是上天的指示才会跑这么远来到这边开班那来到这边开班有一个特殊的意义，就是因为这是师母的地方嘛，就是他的总坛嘛，所以师母一定要配合操持嘛，变成是师尊跟师母两个人来负责这个班嘛，这个是可以理解的，因为其他的大弟子也都不在了，自己出去办了然后。师尊呢是唯一的剩下的大弟子，然后来到单县又是师母的总堂，那当然他们两位一定就是这一场八卦炉会的一个操持，这可以理解的好，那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这一段来64页的这一段，我们请继续读。在1930年间，在单县西关王姓道丁家中成立研究班。上方定名为八卦炉，其实张老师与孙师母等皆参加此次炉，共襄砥砺。事未完毕，陆祖降批训，并借壳宣称奉上帝命来做主，我们师尊师母二人成亲，以了前因而办将来之道务，使二人痛哭叩恳，事难从命，饮食不下。枯辞数日，未来解决。陆祖屡来催逼，
云是天道逆行，为天不祥，必须如是方可。然师尊师母决绝难从，以成僵局。当时太师母为此事忧虑万分，曾煞费脑筋，以信仰天命弥赌，终于毅然代为应承，时刻解决。好，这里有一个错字啊，哈，未能解决，不是未来解决哈。这样子读才发现还是有错字哈。那这个西关村的大佛堂呢，是一个王姓道亲的家哈。那有一个很大的佛堂。有一次后学到了纽西兰讲这个白羊历史，就讲到这一段，刚好下课，然后有一个高高的年轻学生坤道，就他去那边念书的，就跑来找后学说他就是来自于善县。我一听，哇，真的是有这么巧哈，刚好来自善县，山东的善县。那就跟他讲说，如果你回去能够找一找西关村曾经那个大佛堂的一些佛灯啊、佛像啊，因为当年大考来的时候大家都藏起来，不敢拿出来，也不敢让人家看到，都藏起来，你也不能拿出来丢哦，一丢人家就知道你家里有这个，所以都把藏起来哦。那藏起来呢，这些东西能不能找得到啊？哦，当然很难讲了。如果能够找到的话，哇，那一定很有价值。那这边就提到说，两人互相砥砺，应该就是这个班的操持啊。哦，然后是由在开班的进行当中，入主来转达老母的意思。那为什么两人要有夫妇之实，无夫妇之名？这个就是为了开展白羊期的这种修持的方式，就是在家，好，在家乾坤共伴，好，所以白羊期跟青羊红羊是不一样的。青羊红羊是要抛家舍业啊，那离开家，要到深山古洞寺庙道观啊里面去修，最好清清静静闭关修行，不要有人的接触，这样最好。但是白羊期不一样啊，白羊期你要有家庭，又要有工作啊，然后各方面又要圆满，又要有道场的事，所以它是一个全方位的锻炼啊，所以它是一个乾坤共伴。然后呢，乾坤共伴就是要有个家，那也是以家为基础啦，以家为基础要建构一个大同理想。家是只要有人的地方一定有，社会最基本的单位。所以我们从这里就可以了解上天白羊期大开普渡的用意，那它是以家幸福家庭这样来建构起来的一个人间境。好，我们继续读下去。这段记载得很清楚的交代师尊师母开八卦轮会的地点以及统领天命的情形。其明州前人是师尊领命后回来济南所度的第一批大弟子，此后其前人即跟随师尊师母的身边帮伴，未曾离开过。甚至在南京出考时，其前人也同师尊一同关了300天。好，这场那我们说这一段话哈，它是其前人齐明州前人哈，他的等于说他的自白了，口述了，好，就潘道长跟齐明州他们所留下来的口述。好，那我们再往下读。这场八卦炉的法会是17代祖归空后的第一场大型法会，而且是直接由老母下令召集各地的主要的道中骨干参加，可说因缘相当特殊少有。当时张天然及孙慧明也都在这班炉会之中，由于是在善县，孙师母的总坛就由孙慧明及张天然担任操持。当开班进行开沙训时，17代祖金工祖师降坛，
借着天才金宝林批示说，老母有命，敕令工厂仔细统领天命。张天然与孙素贞二人有夫妇之名，无夫妇之实。次日月合璧，乃天作之合，共办三朝大事，普收有缘种子。此段训文一出，令在场近百位的班员相当错愕。当时连张天然及孙慧明二人都不敢相信，立即跪下来痛哭叩恳，坚决表达是难从命，但不为祖师所允许，务要二人为天下众生性命大事着想。其后数日，孙慧明将自己关在房间，饮食不下，哭辞数日。孙师母更在房里上吊三次，但都因绳子断了没死成，未能解决，甚至用头去撞墙。孙师母老大人额头上有一个黑迹，就是当初撞墙的痕迹。炉会期间，陆祖再三降坛催促，是天道逆行，为天不祥，必须如是方可。然已成僵局，当时太师母师尊的母亲为此事忧虑万分，曾煞费苦心，以信仰天命弥笃，终于毅然代为应承，时刻解决此事。好，这一段呢，主要是根据潘华林潘道长他的口述哈、留下来的口白，那这一段呢，我们可以，刚有提到哈，第一个就是说，上天会选择在，西关村，就是善县啊，就是山东善县哈，这个师母的总堂，这个是很特别的，有他的考量啊，不然不会选择在那里，那应该可以在济宁总堂就来办就好了，其实就是已经规划好。世尊师母要统领天命了、这是上天的用意了。所以你看那个弥勒真经就知道、弥勒真经在民国十五年、这个是在民国十九年、等于说四年前弥勒真经就已经预告了、就是落在中原三星地这个师尊，然后再来、亲在人天中华母，这是师母，他们各用六句来代表在白羊史上最重要的他们所扮演的角色，这我们在讲那个弥勒真经都已经 有跟大家谈过，只是大家要知道这个时间的顺序，它是先有弥勒真经，那是民国十五年，然后再来八卦炉会，其实那时候已经讲了有一个中华母，那师尊就是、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这个指的就是师尊嘛，那所以师尊师母会来到善县西关村开这一场大法会，一定是上天已经做好安排了，在弥勒真经里头已经有规划了，那在那个未来庙典里头已经讲好了，要练八卦炉中要练出未来主嘛，那未来主就是十八代主嘛，所以这里种种的迹象告诉我们，其实这一切都是上天的安排，包括师尊师母有统领天命，有夫妇之名，无夫妇之实，这件事也都是安排好的，上天的规划了，整个白羊大开普渡它就是要乾坤共办嘛，所以当师母不愿意接，还把自己关在房间上吊三次，但是绳子都断了，人没事，其实我们可以知道这是上天的用意，所以不是人你有办法抗拒的啦，你把自己关起来你不愿意，你就算你上吊你也吊不死，那个不是你有办法抗拒的，因为这个是关系到三朝大事嘛，三朝大事要普收有缘种子，那这是何等重大的事，不是一个人愿不愿意的问题，而这是上天本来就规划好的，但是我们知道这一场炉会完后就发生了叫做天智大考嘛，有人不相信
上天老母的天命嘛，认为师尊师母不能也不可能也不应该啊统领天命，那这个当然就是对天命的怀疑哦，那这个就就是我们讲的叫做天智大考啊，天智大考啊，当然今天来看师尊师母呢，这个就是真的就是上天的用意啊，你看师母现在道传万佛九州，就是从台湾传出去啊，台湾主要就是师母嘛。好，我们继续往下念仪式这里。于是老母有命，在诸佛先真与众道亲的见证下，张天然与孙慧明统领天命为第十八代祖，成为赫丹弥勒迦叶承继道统慧命的一代名师。师尊师母两人乾坤统领天命，是前所未有的大事。作为道统第六十四代，象征道降庶民、乾坤大开普渡的时代意义，是非常重大的。后来师尊在《暂定佛规》一书中说道：“愚本不才，乃蒙皇母不弃，复我以灵性降生于东鲁，又承恩师典传，授我心法，救我出苦渊。虽曰身不逢尘，而得遇天道，亦可谓大幸矣。待至庚午年间，正逢天降大考，晋蒙必以重任。于自私何德何能，敢因此命，当即再四恳辞，以让贤禄巨料黄木降鸾各坛，不允所请，于只得勉为其难，顺天行事。然而三曹其度，得重任具，受命以来，夙夜惶恐，师尊是推辞在世，最后没办法，不得不接天命，担负起普度众生的重责大任，开启亘古未有的一大事因缘，实具有非常重大的意义，也应验了《白羊易经》太卦所言：“前见坤顺行仪，实现大同太平的盛世。”好，刚刚讲说师母呢，上吊三次，包括撞墙也都绳子都断了哈，人都没事，撞墙也没事哈。那师尊也是一辞再辞三辞四辞，再怎么辞也辞不掉哈。你看这个皇母降坛降鸾各坛，不引所请。你看这个，所以这一切我们都感觉哈，有上天的那整个安排、整个用意啊，而且这个用意是非常非常深的啊。因为时代来到了白羊期，他的修行方式以及普渡的方式是跟青羊红羊不一样的啊，完全不同的。啊，所以从师尊师母统领天命这件事情就可以看出，白羊期的修行法门确实，啊，它是完全等于说非常殊胜，叫做全方位的一种锻炼。啊，我们从那个未来妙典里头可以看到，里面有讲说青羊红羊回去的两翼，为什么加起来四翼白羊期都要下来？因为那个是等于说上天做的安排，大开普渡的时候还要靠这个四翼下来搭帮助道。那为什么他们要再下来搭帮助道？因为他们当年的修行方式跟白羊期不一样，因为他是到深山古洞寺庙道观清清静静，然后很好修，这样子只要你一了百了，你抛家舍业就可以。哦，那有一些很多啦没办法，那个必须要等到白羊期才有办法锻炼到的那种前方位的，就是说你有个家，而且有钱有坤，然后呢有生活有家庭有道场，各方面要求圆满，所以这个是一种白羊期的特色，叫做前方位的锻炼。所以青羊红羊回去的白羊都要再来，为什么？因为他要补这一段啊。所以我们要知道说为什么师尊师母要统领天命，原因就在这里，因为他是开启一个新的完全不一样的一种白羊期的修行方式。
好，那为了要实现大同的理想，大同理想就是家家都幸福了，啊，不是家家都出家去了，那人类大概30年就灭绝了，好，那个青阳红阳很多都是要出家修，那人类还要绵延10800年，好，那你出家去那30年一代就结束了，人就没了，那不可能的。所以我们要知道白羊旗的特色就在这里，它是要乾坤共伴，要有个家庭的。好，来我们读一下启示。至尊师母一乾一坤统领天命，成为第18代祖，这在64代的道统历史上确实是未曾有过的大事。我们应该细细探究的是上天老母用意何在，或许这正是白羊旗大开普渡的特征。如运白羊，齐家修道，乾坤共伴，以在家为基础所建构起来的人间净土。试想青羊旗、红羊旗以抛家舍业、深山古洞、寺庙道观以出家为基础所建构的彼世净土，这种出家清修的方式毕竟是难以符合白羊旗要度尽96亿元佛子的目标。如果每人都要抛家舍业，不是生产，这世间如何能存续下去？所以如果白羊旗要建构可大可久、可长可远的修行方式，势必要能适应每一个地区、每一个国家、每一个种族文化。我们都知道，只要有人的地方，就有家的建构。家是社会最基本的单位，所以在家修的方式，就是在其家修道，半圣半凡，不需抛家舍业。修行是在日常生活中，而非在深山古洞中才可修。从自身做起，隔至成正而后齐家，齐家就是幸福家庭的保证。如果每个家庭都幸福美满了，不就是人间净土的实现了吗？因此上天要师尊师母统领天命，视现乾坤共伴，有夫妇之名而无夫妇之实，最大的用意就是要为往后白羊旗10800年立下一个可以遵循的伟大鸿模。好，所以这一段呢，如果我们能够从如印白羊来做一个印证，就会知道为什么要师尊师母统领天命。因为儒家讲的就是修身齐家嘛，他要有个家嘛，所以格物致知诚意正心，修身齐家有个家。儒家哈，他最特别的就是，他是从纲常伦理，就是家庭啊，父慈子孝啦，孝悌之道啦，讲这些。好，所以如果没有一个家，就很难让儒家思想、儒家的这个内涵啊，能够有一个着力点。那因为它是建构在一个家的基础上，那我们今天白羊旗也是建构在一个家的基础上，等于说人间净土的实现，不是叫大家都不要家，而是叫大家都要把家变成幸福家庭。好，所以如果我们懂了这一点，我们就知道说，哦，原来我们白羊旗为什么师尊师母要统领天命。好，那感觉上大家在道场就像一家人，有乾有坤，有爸爸有妈妈那种感觉。好，那就是一个未来人间净土的模式了。不过呢，一开始大家还是不能接受，所以才会有一场天智大考。为什么大家不能接受？因为大家都是很认真在修，修得很轻，修得很就像青阳红阳那个时期的修炼一样。结果一下子要接受这种白羊有一个家的建构，那个需要调整。来，我们读一下这个天智大考。民国19年，1930年，师尊与师母统领天命，
成为普渡三朝的一代名师。虽说这一切似有上天的用意，然对师尊师母而言，却是一场苦难考验的开始。当在这场影响深远的八卦炉会闭班后，各地的十七代祖信众获悉师尊师母统领天命的事，确实造成不小的冲击。不相信者开始耻笑师母，甚至有在善县四个城门张贴告示攻击师母。而师母的亲戚族人由于不了解，大多对此事难以接受，师尊也因此淡走碧乡下。这一切师母都选择默默地承受，从不做任何辩驳。菩萨的精神就是无怨无悔的付出，默默承受来自外界的批评。这一场天资大考呢，对师尊师母也是一场很大的考啊，尤其对师母那种考验跟锻炼啊，说领命当一代名师，还要受这么大的考验哈，哇，这个不是一般人有办法啊，尤其像师母，面对这种事啦，我们说一般来讲，只要是发生类似这样的事情，通常坤道都要承受最多的那种，来自像这里说不相信者开始耻笑师母，大家不会讲师尊，就会耻笑师母而已，因为都认为这是坤道不对啊，其实这跟坤道有什么关系啊？因为这是上天的用意嘛。跟师母有什么关系？那可是一发生这种事，大家尤其传统的社会，然后大家就会把这个一切都归之于师母啊，甚至在善县四个城门都贴告示说，我们那个贴告示的人是师母的两千个大弟子，这些同修啊，还有师母的原来的家乡，他的家人大家贴出来就是说，我们从今以后不再认这个人，不再跟随这个人修了。你看那个打击，那个攻击，那种打击，那个师母要去把它承担下来，哎呀，真的是不容易。所以为什么他要在房间里面关起来，要准备上吊？因为他知道一旦他接了，可能就会有这样的结果。但后来因为他再怎么上吊，再怎么撞墙都没有事，让他知道这一切一定是有上天的用意，一定有上天的用意，所以他就勇敢把它接下来。但是接下来之后，他就知道他必须去承受很多很多，没关系，他就把它承担下来。你要怎么讲就给你们讲，师母都默默的承受。但是那个时候很多人这样讲，并不是说讲一讲就没了，一直传下来，到后来都还在讲。所以为什么一直到今天，坦白讲了，当早期在台湾也有很多在批评的，那个都是来自于这样一路一直下来，你看这个师母的承担有多大，那种批评有多少啊，太多了，但是师母都不以理会啊，他就默默的承担啊，我觉得那种心，那种菩萨的心真的是不简单。那不管你怎么讲，他都愿意承担，他都忏悔，就是这样子真的是不简单。所以师母那种承担，他总共有五大承担，这个天命承担是最不简单的。好，我们再往下读。师母原名就是月慧菩萨趁愿再来，菩萨精神的视线定在往后一次又一次的磨难中。当统领天命后的一年间，原本在善县跟随孙师母修办道的2000多位同修，经历这场大考后，也大多离散而去。面对不时而来的冷言冷语，师母总是委曲求全，从不做辩驳。怎知这正是上天对徒儿们的一场大考。事后知道这被称为天字大考的一场考验，有些道场中人因为看不清楚上天的用意，
勿以此事违背伦常而大加批评。这些人不久都离开道场，也有从此独立出去自办，但道务就渐渐办不开，终究销声匿迹。今天看来，当年的这场考验自有上天很深的用意在。好，所以天资大考，这个天资大考呢，并不是我们人给他这样下定义，是后来世尊到了崇华，到了济南成立崇华堂，崇华堂的开坛的时候，赵君来转达老母所指示的，说这叫做这一场考叫做天智大考。好，所以我们才知道说，哦，原来这个是对天命的一场考验啊，所以叫做天智大考了。好，那我们知道道场有各种的考，其中呢智慧考是最难的啊，你看像这样子的一场其实也是智慧考。因为我们今天是因为已经经过了八九十年了，我们来看，可是当时很多修道人当然看不清楚，因为他们的传统观念乾坤都是很严谨的啦，啊，哪有修到最后变成这样子啊，他们看不懂，也很难接受，说实在啊，所以这个就是智慧，这个叫智慧考啊，真的就是智慧考。因为世尊师母到最后只剩下六个人回到济南，两个推车的，两个三才，然后加上世尊师母，你看所有的弟子，所有的那些当时的慈禧太祖一起修的道亲通通跑光了，包括师母的2000个弟子也都跑了，等于说他们是被遗弃的，这六个人是被遗弃，大家遗弃啊，讲难听一点叫做被唾弃的哦，你看那个心里有多难受啊。然后呢这样子回来济南，然后再从头开始啊，不过领了天命毕竟不一样，哇，那个道务很快就开始从济南办起来。那其他出去的呢啊，那些批评的呢根本越办越不起啊，就办不起来，后来都销声匿迹的很多。好，来我们继续读。这场天智大考的结果，先后独立出去自己办到的主要有三部分。一是以陆中杰、陈化清母子为主的老姑奶奶支派，主要分布在山东济宁、曲阜及河南巩县一带。二是以郝宝山为领导，主要在山西孝义、介休、太原、汾阳、临汾等地传道。师尊师母领命后，好不认同，也自称十八代祖，令倡立白羊一贯道。其三是以楚静福为主的济宁地方知县，道务较小。除以上这三支独立出去自办的部分，还有一些自修自办的个别佛堂。经过一段时间后，道务也都越来越能开展，渐渐在道场中消逝。好，这一段是在讲，这一场天智大考是考得非常严重，大家都是东倒西歪，很多都自己办了。因为师尊师母他们剩下总共六个人，然后就离开了济宁，然后到了济南，从头开始嘛。那师尊师母不在啦，那祖师也不在啦，那当然这一些就各自起来自己另立一个支派自己办嘛。他们一开始并没有追随着师尊师母，可见他们是自己办嘛。在民国二十年，所以一开始当然师尊师母他们在济南开始办的时候啊，是非常辛苦啊，但是因为有天命成立崇华堂，哇，那就不一样。隔年到民国二十年哦，师母的一些，他本来有2000个弟子嘛，啊，2000个弟子都没有一个跟着师母啊，那后来呢，隔年就开始陆陆续续有一些回来忏悔，然后跟着师母啊，
要跟着师母这样子啊。那师母就因为这样子，就开了第一场，完全是他的弟子坤道了的一个班，叫做坤德班，也可以这么讲。然后南海古佛就带着教化师姐来，后来师母就超拔了教化师姐，所以后来，教化师姐因为大帮助到就晋升为教化菩萨，那个是师母的一些弟子，后来，因为慢慢有一些就看出来说，哦，这有上天的用意，所以他们看懂了整个天智大考是怎么一回事了，所以他们就回来认师尊师母啊，尤其是师母的弟子比较多，还有2000个，所以有一些回来。好，我们再读后面这一段。师尊师母统领天命之初，道场实际上还只是局促在山东一隅，比起具有相同渊源，但已发展成全国，但已发展成全国性大教团的同善社和先天道，算是小巫见大巫。然而在师尊师母统领天命掌道后，道场有了快速的发展，在短短10多年间，几乎是传遍全中国，成为最大的道场，应验了天道大开普渡的机运与一代名师的尊贵。正如师尊办道表文里所言，今蒙皇天开恩，正宗终遇于东土，祖师弘慈，正派再正于八郡，今时众生涂炭，未得拯救拯，水火劫煞已到眼前，所以立下此会广救无数众生。师尊师母大开普渡，一方面是要承继古圣先贤的文化道统，另一方面是为救劫而来，所以立下此会广救无数众生。好，师尊师母统领天命，当然这个是整个白羊大开普渡非常重要的一件大事。你看我们今天经过了80-90年，整个就是师尊师母所开展出来的这一大片的道场，从大陆来到台湾，再从台湾到全世界，这印证了天命的尊贵了。然后我们从表文当中也可以看出师尊师母统领天命这件事，所以这里面讲到说祖师弘慈，因为祖师来主持，师尊师母统领天命嘛，所以正派就是师尊师母这一脉，这南平一脉正宗，是正派哈。再正就是等于说师尊师母他们是各办一段，师尊办前段到36年止，师母办后段到64年止，所以中间有一个转接，这个转接是在八晋，八晋就是中国，古代称四川叫做巴蜀之地嘛，就是八晋，晋就是一个地方、一个地域、一个地区域的名称嘛，所以八晋就是指四川这个地方。那为什么叫做再正？因为师尊跟师母要，有一个天命的交接啊，因为虽然统领天命，但是师尊先办啊，先办一段，所以师尊在办的这一段呢，师母都是从旁协助的，包括仙佛来降坛也都是以师尊为主，所以他不是一个双头马车。所以我们看到早期的很多信文，有时候有人就说，你看啊，这个信文仙佛来降坛都只叫师尊没有叫师母，那其实这就好比说我们以前仙佛灵坛，如果这个班有个主班，其他的点师是助班，那仙佛当然是先找主班嘛，以主班为主嘛，他叫了一定都是主班嘛，所以不能说都叫师尊，那可见师母没有，这也不对啊，所以师尊师母统领天命这件事情，从表文也可以看出来，所以这个表文是沿用两个人都用
那传统的，我们看到六十四代哈，尤其东方每一代后东方每一代，新的上来，旧的就会改表文，一定的。然后那这个基本上到了师母的时候，表文改得非常非常少。主要是因为他这个一开始就已经告诉我们，师尊师母同领天命，而且他们各办一场，所以叫做南北两极连中序。在北呢就是华北，就是天津的天真总坛，在南就是在台湾，台湾就是台中师母所住息的地方。然后一南一北，南北两极连中序。好，来，我们继续来读一下这个启示。一代名师统领天命，办理三朝普渡，这是一大事因缘。按理来讲，应该是惊天动地、欢声雷动的一件大事。然而，上天却借此给了弟子们一场智慧大考，也应验了“真道真考”的古训。当时有很多道中之人都离师尊师母而去，最后只剩四位弟子跟着师尊师母回来济南，一切都是从头开始。这正是上天的用意，要证明师尊师母统领天命是道真理真天命真。所以很快的，济南道务就办开来了，很多十七代祖及师母的弟子都陆续回来认师忏悔，道务也很快地从济南向全国各地开展，充分印证了一代名师大开普渡的尊贵。好，所以呢，我们说道真理真天命真，师尊师母他们在济南几乎是从头开始，从头开始嘛，因为所有的一开始所有的弟子都离他们而去嘛。那但是因为道真理真天命真，所以这个道自然就是会很快的办起来，而且会办得很广，办到今天你看道传万国九州。那它的开头其实只有六个人，六个人在济南开头，开头就是这样子哦。现在已经道传万国九州，不知道有多少白羊弟子。所以这也印证了一件事情呢，就是说一切都是其实就是上天的安排。然后上天借着这样子的安排，等于说也是一种智慧的考。另外最重要是在印证一件事情，就是天命的主权在上天，在老母。所以老母呢，天智大考就是要人相信天命的主权在天，不要怀疑说师母统领天命啊，这是一定是假的，师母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就开始批评。好，不要怀疑，师母统领天命是道真理真天命真，不用怀疑，因为主权在天，是天的决定啊。所以人不要去叫做代天先判，因为天命的主权不在人，我们不要去判定说这个人所传的道没天命，所以点不开，不可以这样讲。你这样讲的话，就等于你代天先判嘛。那我们人没有那个权利耶。天命既然叫做天命，那一定是上天的主权嘛，绝对不是我们人能够去替代的嘛。替代上天来代天宣判，说谁有谁没有，这些都不对。也不是我们能够这样讲的啦，我们不可以这样讲。因为那个不是我们能讲的，人不能去讲这个天命的问题。好，来，我们继续往下，济南崇华堂的建立。世尊师母统领天命大开普渡，是亘古以来未有的大事，称得上是一大事因缘。佛经上有言：一佛出世万佛焉，心真菩萨助道，就是对道真理真天命真的验证。
师尊师母统领天命后，许多人看不清天意之所在，纷纷受考退道。道场因这场天字大考考验，经历一年多的动荡，才渐渐平息下来。师尊师母的家乡也因为这场大考而受到影响，使得禀受天命后的师尊师母，一切反而要从头开始，是在屈辱中修办，回到济南市开荒，重新开创。民国十九年（1930年），师尊师母在济南市原有这些，对不起，师尊师母在济南市原有些道务的基础，所以就准备回来济南。当时愿意跟随的只剩胡桂金、严布隆、马玉华、王学尊等四人。师尊师母由济宁回来济南的一路上，内心无比的感伤，就像走在红尘里苦苦寻觅徒儿一般。好，师尊师母回来济南哈，那我们讲一下为什么济南有师尊的一个点哈，因为师尊呢就把家里的剩下的十五亩田都卖了，然后到济宁的街上开了，他买了三间店铺开了一个店啊、哦，那在永丰街上开了一个店啊、哦，那然后他就做济宁到济南之间的生意往来啊、哦，那我们知道以前交通不是那么方便，尤其从济南到济宁要150公里左右，啊，100多公里。那你去一趟不可能当天回来，所以他在那边要有个点。另外就是说，他在济南呢也要有一个囤货的地方啊，落脚的地方啊，因为做生意就是这样子嘛，啊，所以师尊就在济南成立了一个，他好像这个济宁是他的总部，然后在济南又开了一个分店这样子。啊，那当然，济南这个地方也有一个佛堂，因为师尊是以办道为主要的目的，做生意只是为了结善缘啊。所以，当师尊师母统领天命这一场天资大考发生的时候，所以有人说，师尊其实只有当时只有师尊领命，然后没有师母同时领，那这样子就不可能有考啊。那干嘛师尊还要离开济宁，还要到济南从头开始？而且他为什么他要带着师母还有其他四个人？如果没有同时领命，他根本不需要带着嘛。哦，那所以这个就印证了，就是说师尊师母统领天命这件事，而且印证了真的有一场考，叫做天资大考。好，哦，好，所以刚讲到说济南有一个点是师尊做生意上的需要，所以他来往于是济宁跟济南之间。好，然后因为统领天命之后啊，大家都等于说我们说他们好像是被大家所唾弃一样，所以他也在济宁待不住，在善县当然也待不了，因为善县的2000弟子都不要师母了嘛，所以他们只能去哪里呢？他们于是就干脆就回到济南，因为济南有一个点嘛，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他们会 领完天命在济南开始，崇华堂是成立在济南。那后来有一首歌《走遍红尘寻徒儿》这一首歌，其实这首歌是非常非常感人的，很多人听了都会掉眼泪。那这首歌，是在有一点呢，是在讲当年师尊跟师母他们，从济宁这样一路要回来济南，那一种内心的感受啊，这边就讲到说，路上行人匆匆过，没有人能回头来看我啊，我只是个流着泪走在大街上的落魄人啊。
因为师兄师母当时他们几乎是被人家唾弃的，没有人，愿意相信他们的。所以你看到上天这一场考得真的很厉害啊，那徒儿认为师强者，没有人会知道我脆弱。其实可以知道，师尊师母他们是内心非常的伤痛啊，那看见我走在雨里，也不会，为我来心痛啊，这是在描述说当时他们那种心境啊。然后走遍红尘，寻找我的徒儿，我只想要和你一起飞翔。其实师兄师母还是，他们还是非常思念着自己曾经跟着身边一起修的那一些徒儿，尤其师母有2000个弟子，一定有一些大弟子在他身边的，他非常想念的啦。所以这边讲到说，我只想要和你一起飞翔，不管风浪千丈，只要徒在身旁。我是真的这么想，走遍红尘，寻找我的徒儿，因为徒儿都掉光了嘛。2000个弟子，还有师尊这一边17代的弟子，也都跑了嘛，都不要师尊师母了嘛，只剩下4个嘛，4个跟着他们，所以那种心情、那种伤痛可以想象。立了志向，莫要四处彷徨，看见徒儿流泪，老师心碎感伤，叫我如何放得下？其实，当时这一场考啊，其他的17代祖的弟子啦、师母的弟子也都受考啊，大家都考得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师母也离开了，善县跟济宁，然后到了济南，那等于说也没有一个祖了，那大家要各自自己要去想办法努力了，那所以有些大概。有些人就在那边流泪吧，所以看见徒儿流泪，老师心碎嘛，所以我们刚刚有提到说，后来隔年20年，有陆陆续续开始有一些弟子们跑回来，跑到济南去找师尊、找师母这样子，那因为跑回来的多了，所以师母为他们开了一场好像忏悔一样的一个。好，我们继续读下一。师尊师母回来济南去后，先是将原本设在东门里的总坛正式改名为从华堂，作为开展道务的中枢，就由师尊自己主持，所以也称为中枢坛。师尊在从华堂正式成立后，为了阐述大道真理之玄妙，特绘制了一贯道脉图解8章，悬挂于从华总堂。内容包括有先天无极理图、太极替天图、两仪乾坤图、黄极图、阴阳四象图、混天图、五星伪天图、五行图、伏羲八卦图、八八图、文王八卦图、节气图、白羊八卦图、版本图等十四图。民国26年，仲夏之际，一位自称为东海野人的道亲到靖南总坛拜见师尊时，描述了他的所见：丁丑、仲夏，渔父敬业、弓长。师尊见其刻是悬有一贯道脉图解，举凡无极、太极之理、阴阳八卦之意，以及河图洛书之五行生克，无不绘图精详，解释简明，寻无道明着也。寻无道明著也，宜发愿刊印，以资流传，而弘大道，请于师尊当农嘉许，曰此功德事也，可塑父子。以公同好，幸好有此位东海野人发心复印，于民国26年出版，今日才得以留存。
当出版之际，活佛老师特为此一贯《道脉图解》一书作诗赞曰：统观八副《道脉图解》，要言不凡，一目了然，说理透辟，印证齐全，既无资可求，亦无隙可添，且作理言四首，略为赞语云耳。好，这边就讲到说，师尊师母他们回来济南，然后就把原来在东门里的刚讲的那个做生意的一个店，然后正式把它变成了崇华堂。那怎么装潢呢？师尊亲自画了，这里有14幅，里面包括有伏羲的八卦图、文王八卦图、白羊八卦图、太极七天图等等等等，那总共有14幅。这14幅呢，师尊为每一幅他自己画，画完之后还做了解释，用毛笔写了每一幅的解释。你可以看得到，哇，我们师尊老大人在布置崇华堂啊，那真的是让人赞叹哦。那可见他对先天义理啊、白羊义理啊已经完全通贯了，所以他才有办法画出来哦。然后这个图挂起来就当作崇华总堂的一个墙壁两边的布置，两边的布置。所以我们韩老前人，就是我们白水圣地，因为他跟在师尊身边，也在崇华总堂也在天真总堂都待过那他知道师尊的，只要是师尊的总堂一定会挂着这个一贯道脉图解嘛，所以他来台湾的时候，就那时候在釜山就印了这14幅的这个道脉图解，那整合成好像有八张还是多少张那早期只要开坛，老前人就会亲自送每一张，然后裱好给各佛堂，挂起来这样子。后期有一次到新竹，去采访一个佛堂，那个是很早很早的，这个文慈大帅那边的一个开的佛堂，那个佛堂是老前人亲自来主持，而且送了这个一贯道脉图解的这个14幅的图，然后把它裱起来挂在墙上。那后来后学上了釜山，有一次到了釜山，然后刚好有那个机会，我就跟那个陈美珠陈经理，应该是陈经理吧，还是哪一位，我就跟他提起这件事。他在既然翻箱倒柜又找到了当年的这个老前人印的要给各坛，只要开坛要挂在墙上的这个八幅的这个14幅的这个一贯道脉图解，我给他请了一份回来那后来为什么这个没有挂呢？因为后来台湾这边渐渐的有人印出一个道统图就道统图就大家常看的那个佛堂道统图，那道统图就取代了一贯道脉图解，这就变成这样子了。所以我们现在看不到那个一贯道脉图解了，那是有道统图后学的那个道统图，我想改天我把它裱起来好了，把它挂出来让大家有机会回来文献馆也可以看一看那个当年那一个一贯道脉图解，我们师尊亲自画的。然后这边讲到说那个东海野人到底是谁，没有名字写出来，只是他叫东海野人，他就去觐见师尊，刚好到济南崇华堂，然后就看到了墙上挂的师尊画的，然后就赞叹说哇，这个应该把它印出来我们师尊很慈悲，你要印当然好这是功德事可以赶快去做然后就把它印出来，就成了我们今天看的叫做一贯道脉图解而且师尊还亲自做了序言那后面就是这个一贯道脉图解然后我们保留那个崇华堂版的这个用毛笔字写的所以是先天无极理
啊，这一个圈，然后礼义廉耻，啊，这些都是不是老大人自己解释的？连这个、哦、这每一个字都是他自己写的，啊，河图生，啊，这是河图，啊，然后太极气天图，然后洛书史，啊，这是河图生洛书史，啊，这是，河图跟洛书。然后两仪乾坤图，然后黄极图，阴阳四象图，浑天图，五星伪天图，好，你看这些，讲到这里呢，后学就想到有一年，那时候后学还在台北市文山区，景中街那里，然后租了一个地方当书院。有一天，一个来自美国的老外，他就自己找啊找啊，他就打电话问，找来了，哇，我真的是有朋自远方，远方来不亦乐乎呢。那怎么说呢？因为他是美国人，洋人，但是中文讲得好。他说，他呢。是修了两个博士啦，一个是中文，一个是宗教，所以他中文很好。然后他来台湾呢，主要是要来找后学，因为他要问一贯道脉图解这一本，尤其要问白阳易经因为他在研究这个。他说，如果他能够完全了解，他想把它翻成英文，而且他说。张天然呢，很了不起。他留下来的东西虽然不多，但是这一个一贯道脉图解是最有内涵的。应该说，对我们来讲哦，其实真的是最深的一部师尊的著作，最深了。你看哦，你随便问，有很多我们身为师尊的弟子，我们都不知道哎，连这个一贯道脉图解都搞不清楚有这本书。更不用说哦，这是师尊的著作，很不知道。我们大概知道的是，譬如说师尊的《暂定佛规》哈，这个大家都知道。但是不知道师尊有这一部《一贯道脉图解》。我们可能会知道我们的前人辈的一些讲的话的著作啊，或者是师尊老大人来讲的啦，就仙佛戒教讲的，那些我也许我们都知道，但是天然古佛留下来的，连那个洋人都特别跑来台湾来请教，他觉得这个东西就非常有内涵，只是很可惜啦，因为后学那时候完全不懂，我看他有点失望的离开了，那我就觉得说。糟糕，师尊老大人留这么好的东西，我们既然自己的都不知道，那于是后学就开始在我们的书院开始教学相长，学着易经，一边讲易经这样子，开始上易经，就把原来的课都停了，开始上，所以这个是可能是上天给的一个因缘吧，有朋自远方来跟你讨教这一步。结果我们都不会哈，你看这怎么弄啊？所以你看这个，来，我们来看一下白羊八卦。韩荣帮忙读一下这个白羊八卦这一段，很重要的。白羊八卦者，天地之正气也，辟开混沌。吕祖云：天地开辟，以地之而系其名元，分四谷，亥、子、丑。为太古，即混沌之分；寅卯辰为上古，即混沌之化；即四五位为中古，即混沌之官；申酉戌为下古，即混沌之合。分化官和四古，数尽则天地合矣。而今五进未出，否极泰来。一元内有大三阳之运，
曰青羊、红羊、白羊，三会收圆之普度，先天、后天、末后一着之果证，气运至此，卦位复宜，故东坤西乾，南离北坎，时至自然。娑婆氏改为莲花国，花花氏改为清净氏，人人佛面佛心，家家业不庇护，天下一家，万国一里，选贤与能，养性修睦，使老有所终，壮有所用，幼有所长，鳏寡孤独废疾者皆有所养，是为大同世界而大顺之景象渐渐真矣。好，我们从这个师尊所画的白羊八卦以及他亲自讲解，可以知道整个白羊八卦他就是要告诉我们最终要实现的一个大同世界的理想啊。那怎么做，他就分前半是讲时间的问题，他就分时序嘛，有上古，有下古，有太古，有下古，有中古，有下古，这是时间问题。然后再讲到有青羊、红羊、白羊，有这天使啊。然后再讲到这个最终要画莲花帮，好，为等于说世间为莲花帮，好，那这个目标理想呢，就是我们说人类的进化最终要有个目的嘛，好，那目的就是《易经》所讲的这个德，啊，就是《易经》其实它就分成三部分，一个是时间，一个是空间，一个是德。德就是，每一个东西的产生，它一定有一个道理，然后这个道理呢，最终一定有一个意义在。啊，比如说一个杯子摆在桌上，那这个杯子呢，是在这个时间点、这个空间，哈，摆在这里，但它有一定有一个德，德就是它的意义，就是它可以给人用来喝水，是这样。那人类也一样，人类在这个时空当中，这边讲的是一个时空的问题，最终还有个目标，有个理想，叫做大同。好，就是这个整个白羊期10800年，白羊八卦就是，最终告诉我们，白羊期的修行所着重的在一个字，叫做德。好，青羊、红羊都在为白羊做准备，白羊是要成就这个德，德就是一个意义跟价值。好，今天呢，因为时间已经到了，那我们的课呢就先到这里。